它不是温县的山药做的，你吃了没有用啊。对，就是咱们这个啥呢，一定要了解哈，一定要了解这一点啊。就是这种中什么药材造假的太多了，现在造假的太多了啊。买什么都不如买对啊，买对是最重要的啊。你买不对，给你你比如说山药片吧，10块钱一斤，你只要是买它不是温县的铁锅山药做的，你5块钱一斤的浪费钱，那属于浪费钱。6斤06这一单啊，6斤06，什么时候打包我的？买完之后手机尾号后搜也报过，我先把单子找到啊。首先我先把单子给大家找到，看看断果的话就是2头断的哈姐，我不建议你买哈，我不知道你听不听懂我的，我不建议你买，为啥呢？它断果它不耐放，天太热了啊。刚下单的吗？可儿是刚下单的吗？我看一下这是不是你的啊？四川成都的姓李5136是你的吧？5136是你的吧？啊，67公分的现在给你装啊，67公分的现在给你装。就大家不懂，千万别买这个山药啊！这个山药的话，它长得跟咱平时买的山药是不太一样的啊。还有，顺便的话给大家说一下，姐姐们啊，顺便的话给大家说一下，你们买山药千万别买那种洗得太干净的山药啊！洗得太干净的山药不要吃，给钱咱都不要。就是他给你钱让你吃，让你给孩子吃，咱都别吃那种。特别是夏天这个季节，生鲜这种东西啊，生鲜这种东西，保鲜剂、防腐剂啊，其实很多。保鲜剂、防腐剂其实很多啊，所以说呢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哈。我们是手工给大家剥的土，手工呢给大家清理个2到3遍泥土，6斤1两啊，6斤1两。这个山药还是那句话，我给大家讲一讲，姐姐们，这个山药不用化肥，不用膨大剂。我不知道大家关心不关心健康，就是我吃起来这个东西健康不健康，对身体好不好？你如果说要关心的话，我给你讲明白，姐姐们，这就是咱们正宗的温县的铁锅山药自然生长的一个生态环境。对，那如果说你要拿这个山药跟超市的那种又粗又大的去比的话，姐姐们比不了，它不是一个品种，不用化肥，不用膨大剂，不用科技。这个山药的话，姐姐们啊，就是不用去皮儿，它的皮儿比纸都薄，我给你看一看吧。就是咱不能光说，我给你看一看啊，我给你展示一下。这个山药的话，姐姐们不需要去皮儿，你买的不是菜山药，你买的是中国的4大怀药之一的淮山药，朋友们啊。这个山药浑身上下全是宝，来给您看一看，可儿啊，给您看一看啊，所有的朋友都可以看一看，收到之后掐一下啊，轻轻的给它掰开，哎，里边呢都是这样的肉质，能看见吗？里边呢都是这样的肉质，轻轻的给它掰开，能看到它的皮儿吗？它的皮儿比纸都薄，皮儿薄如纸，肉质呢瓷白如玉啊，用手使劲捏，捏不烂它，捏不碎它。炖鸡汤、炖排骨汤，炖2个小时、3个小时，用筷子一夹一整块啊。不要把它当菜吃了，它是食补食养去用的，啊。对，咱们家的话卖了马上8年了，朋友们，我们是自己家种自己家卖。就在咱家买山药的话，把心放肚子里边，不会买到一根外地货，不会买到一根假铁棍啊。当然的话，也希望大家了解啊。哦，经常买我家的是吧？那行，那咱就不说了啊。6斤1两啊，6斤1两的净重，6斤1两的净重，这就是咱们真正的河南焦作温县的铁锅山药，咱是拍5斤送1斤，到手6斤，拍5斤送1斤，到手6斤啊！来吧，下一单啊！如果说大家买完之后想让我装啊，咱们手机尾号或搜尾报一下啊。来，河南安阳的王姐，尾号是0107，在不在直播间？买的是大果，其实这个我说句实话啊，这个不划算。对，这个不划算啊！我不知道在不在直播间，我刚才念的这个。河南安阳的林州的王姐，尾号是0107。你看啊，我们今天的特大果啊是多少钱哈？特大果是69.95块5斤，69.95块5斤，我们一直卖的。我们今天的特大果多少钱呢？50啊，这个59.96块6斤，59.96块6斤啊。你看你买的这一单哈，你买的这一单大果，虽然说已经很划算了。56.9块，56.9块，但是你买的是说到的是5斤装的，5斤装的，而且呢，还有一点很重要哈，你买的是大果啊，跟这个我们特大果错了一个级别山药，跟这个特大果的山药错了一个级别，它营养价值也是不同的啊，所以说呢，你会看到好多的订单都是买的特大果，5斤1两2啊。
不知道在不在直播间啊？在直播间的话，你想换可以换一下啊。不在直播间的话，咱就正常给你装了哈。就是我们是啥呢？我们给大家做活动的时候呢，大家有需要去买，咱不能因为活动去买啊。上次买的中国五金是不错，这个山药的话，您吃过以后呢，就不用我多说几句嘛，跟超市的是完全不一样的啊。有10斤的嘛，英姐，你买2箱，买2箱，对，2箱给你发10斤，好吧？你要是买。